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在水一方的频道。这里是皇后区森林小丘，今天跟朋友相约要去一家我一直想去的吃到饱的中餐馆。我先到这里跟他会面，然后他再开车载我去那里。从这条路再进去就可以看到这里闻名的欧洲小镇风情。但是今天我看到的是塞车，难怪我朋友说要早一点出发才好。跟朋友会面后，我们就上路了。我们要去的餐厅就是欣喜吃到饱自助餐厅，这是几个网友推荐我的，评语好坏皆有之。今天亲自来尝尝看。刚开始根本就觉得不可能来这里，第一太远，第二我对这里完全陌生。可是今天居然真的来到这里了。它位于山边大道和布雷多克大道交叉口，目标非常显著。若是搭公车的话，可以从法拉盛搭 Q27。他们是住在博尔斯。先逛一圈，勘察一下。这是海鲜区，有螃蟹，还有各种鱼，但是看不到龙虾。甜点区。生菜沙拉吧，也有中式冷盘，还有冰淇淋。寿司吧台，形形色色的寿司，有好多种选择。吃到饱餐厅攻略的第一项就是不能先吃碳水化合物，先拿冷盘开胃菜。超想拿寿司的，可是要忍住。后来才察觉那个寿司只是青菜。我刚才不是说不能先吃碳水化合物吗？怪只怪寿司太诱人了。海带、木耳、生菜看起来很不新鲜哎。凤爪考虑一下，结果还是放弃了。这盘红彤彤的鱼看起来很诱人。看看我朋友他们都拿了什么。
木耳跟海带都蛮好吃的。其实有点不太敢吃生鱼片寿司，拿的时候心里有咯噔一下。我朋友的第2回合，开始我的第2回合，想吃一些米糕，可是非常难夹。稍微晚一点来拿鱼，好部位都被拿走了。梅干扣肉、章鱼、螃蟹来1腿，排骨来1块。芝士菠菜，虾子多拿一些，还有猪脚。再怎么爱吃，也只能每样只拿一点。来个煎饺吧。这是我的第2摊，扣肉还不错，盛了一碗酸辣汤。猪脚好吃，虾子也好吃。煎饺煎得太硬，而且皮又厚。米糕只拿到一丁点，所以没吃出什么来。排骨肉很老，已经站到第3回合了。突然间，餐馆服务人员在我隔壁桌唱起了生日快乐歌。寿星在这一桌吗？可是看这位美女在偷笑。再扫一圈找寿星，找不到，太奇怪了。事出反常必有妖。咦，怎么又唱起生日歌啊？原来那位身穿灰色 T 恤和白领的帅哥才是寿星啊！刚刚只是在逗他，而服务人员也陪着演这场戏。最后1回合就是甜点了，我能够吃完吗？芒果是罐头来的，不晓得为什么我会拿这个。芝士蛋糕和布丁都一般。这应该是葡萄果冻，颜色看起来有点假，甜的我都吃不下去。吃最后这一小碗西米露的时候，已经吃不出甜味了。不过吃不到甜味反而比较好吃。它的价格含税共18块5毛钱，是周1到周5的午餐价。这家是我目前为止所知皇后区最便宜的吃到饱，也应该是纽约市最便宜的吧。
整体来讲就是一般中餐馆的品质，不是最好的，但是它的价格蛮适合偶尔想要好好大吃一餐的平民，服务品质还不错。不过我回家后肚子有稍微痛一下，可能是生鱼片的关系吧，所以胃不好的人要注意一下哦。今天就到这儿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请记得点赞、留言、分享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请记得订阅哦。